大家，今天这期视频是关于布丁宝宝第一次吃辅食，还有我们在日本的日常生活 vlog。今天给6个月大的布丁宝宝第一次尝试除奶以外的食物米粉。我之前其实是想要2026年1月1号开始再给他添加食物的，但是这2天他做的特别好，而且特别馋我们吃的东西，所以就想着说给他提前2天来加辅食。今天还在家里做了饭，去逛了韩国街。那如果你对这期视频也感兴趣的话，就让我们接下来看下去吧。我们的新生儿套件要毕业啦。这个是当时布丁百日宴的时候别人送的 Baby John 的一个吃辅食的套餐，一个小围兜，一个小杯子，就是小盘子和一个小勺子、小叉子。那么今天就要用这个开始他的辅食之旅啦。今天是布丁第一次吃辅食，他只能吃1口，所以准备的东西也不多，一个围兜，一个米粉计量器，一个碗、勺子、一个叉子和他的小杯子。那这次的话呢，他只能吃1口，然后我们用的话就是这个米粉是和光堂的，只要加热水搅拌之后就完成了。他这次吃的是10倍粥，所以是用米跟水的比例是1比10。那这个的话呢，就是用5克的米粉加50毫升的水制作成50克的米粉，给他吃1口就可以了。看看他尝试一下吧。开计量器。再弄50毫升的水，这个是他平常喝奶的小杯子，我这样看的话会比较清楚一点。50毫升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这会不会太稀了呀？他应该一开始只能吃那么稀的吧？我再泡一会儿，因为他第1口只能吃10倍粥嘛，我想稍微稀一点，我怕他还不习惯。那也行，吃2口吧，那就因为它比较吃1口，吃1口。他一开始只能吃1口，这第一次吃食物，这样就粘稠起来了，还挺香的，我感觉一股米的味道。这做完就是这样子了，要稀的米粉，因为他第1口吃了，还不能吃太稠。我先拿过去，不然他直接抱上吃怎么办呀？真不可以啊！你第一次住这个椅子，挺开心的嘞。我们今天要第一次吃米粉喽，开始啦！记不记得？我们只能吃1口啊，你就吃这1口啊。这1口它能吃，我们半口吃，好吧？哎呀，我说了，哎呀，这么顺利，只能吃1勺，只能吃1勺，慢慢吃，慢慢吃，还有半勺，今天只有半勺啊！我看很多小孩他们都不吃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贼抗拒，他怎么？我就在往上拿着，往里拿着。他的围兜都没有带，没事，你给他带上吧，这个是仪式感。他带不了，他带着就卡住了，带不上。行，那下把吧。先咬住，然后不动，然后试探。因为他现在不会吸。哎呀，得把自己哕了。对，你拿着自己吃啊，再给一点点好吧，因为刚刚爸爸说掉了一点点。一点点。这吃完之后就正常喝奶奶了啊。later， 这个是王小卤的石椒味鸡爪，这个是韩国街买的猪蹄和白菜炒牛肉，主食是面条。小呀么小二郎，背着书包上学堂，不怕风雨的啦啦啦啦啦啦。69，自己上去喝吧。
现在要去一家咖啡店逛一逛啊。与其说咖啡店，不如说它是一家咖啡豆和咖啡粉的店。在网上之前看到还蛮多人推荐它的，我们决定今天去买一些成品咖啡，然后早上的话就可以泡着喝啦。我今天关门了，这个是他们家咖啡的所有种类。但他休息了，从12月27号到1月4号休息。咖啡店超酷的，墙上是涂鸦，还有一个咖啡的机器。等我们下次来吧。刚刚那个咖啡店关门了，我们决定去商店街逛一下。哇，后面的天空还挺好看，时间过得真快哟。我们之前还是2个人，然后肚子里有个小宝宝，现在的话都已经是3个人了。这个就是大阪鹤桥的韩国商店街。天天 chicken， 我们上次吃的就是这。这个山田商店是整条商店街最有名的。我感觉他们家之前还挺好吃的，最开始买的时候，但这2次买的山药啊、泡菜不咋好吃。这个是花生形状，然后里面放了花生。它就是把鸡蛋仔，然后里面放了花生。哎，在马西达，有晕倒了的。挺好吃的。我以为它要复杂一点呢，结果没有。我也是这么想，直接是凉的。哎，在马西达。好吃吗？好吃。家的泡菜好像也很有很多人买。我们现在在超市里面，然后逛一下超市。我今天过来买个这个。活的河豚，现杀的，5000日元一个，整条鲷鱼1500，也是活的现杀的。我明天吃这个吧，我想吃这个3角无锡胖1狗。那里面有橘子粒。我们路过一个公园，里面灯光秀好猛烈呀！而且你看它只有这边有光啊，这边都没有，只有这一块很。这个是圣诞节的，那旁边还写了，如果你在这儿吃的话，他会给你收钱，1个人500元。上面还有左边、右边都有摄像头。我以为会到8、9点呢，那么5点半，然后就全部都很多店都关门了。店可以5、6点的时候再来，因为就没有人排队了。刚刚过来的时候人超多。那今天的一天就顺利结束了，很幸运布丁的第1次辅食体验完美通关。那接下来我也会继续记录布丁的1周辅食。那如果你对接下来的影片也感兴趣的话，关注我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